低于队友大声太阳近日合体登上妈妈舞台，引爆粉丝热情。官方的演出影片至今已经突破2650万次观看，可见他即便许久没有回归，人气就非常高。不过原组嘻哈团体 DJDOC 成员李翰儿近日在个人 YouTube 频道上对 GD 的新曲 Power 发表评论，批评歌曲没有达到他的期待，立刻引发轩然大波。李翰儿在个人频道分享了自己的演唱会片段，包括演唱 Rose、 Apart 等歌曲的内容。随后他在另一支影片中点名称赞 Apart 是继江南 Style 后最受欢迎的歌曲，并表示其他歌手的音乐他根本听不见。接着他表达了对 GD 的尊敬，但认为新曲 Power 并未达到他的期待，甚至觉得自己可以跟 GD 竞争。李翰儿的这番的言论立刻引发粉丝和网友的强烈反弹，许多人认为他的想法过于主观，且对 GD 非常不尊重，怒批他凭什么这样评价后辈。虽然每个人对音乐的喜好不同，但这样公开批评不太好吧。而面对网友的批评，李翰儿似乎意识到事态严重，已将相关影片下架。